城东早春，唐代杨巨源。诗家清景在新春，绿柳才黄半未匀，若待上林花似锦，出门俱是看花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为诗人喜爱的清新景色正在这早春之中，绿柳枝头刚刚露出几颗嫩黄的柳眼，若是等到长安城中花开似锦，满城都是赏花郊游之人。再读一遍，城东早春，诗家清景在新春，绿柳才黄半未匀，若待上林花似锦，出门俱是看花人。